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我们种这个番茄啊，全部采用的是这个塑料袋儿，也就是袋儿栽的一个无土栽培。有很多朋友会问，能不能用这个无纺布袋儿代替这种塑料袋儿啊去种番茄啊，或者种这种茄果类的啊？实际上是不行的啊。当我说了以后呢，有些朋友还不服劲儿。说我们在网上看到有很多人就采用无纺布袋去种了。实际上别人种不代表说就是能种好。什么原因呢？就像类似鞋一样或者脚一样啊，你这鞋合不合脚只有穿鞋的人会知道。是这样的。为啥说我不赞同用这个无纺布袋去做无土栽培的一个种植袋呢？原因很简单。我们为什么要选用无土栽培，是因为我们用栽培机制代替土壤，因为本身栽培机制的透气性是非常好的，是一定是要优于土壤的。那么既然机制的透气性非常好，那么反过来保水性是最差的，因为两个永远不可能兼得嘛。而无纺布呢，四处是透水的，你可以想一想，脑子里想想这样的画面呢，你上面水一滴灌开始浇水，是不是从四面八方水都开始往外溢了啊？所以说呢，你包括去年的时候，我们就有一个学员啊，在成为我们学员之前，他是先买了4000个无纺布袋去种草莓，后来说嘛几乎死了一半。原因很简单，因为你这个定制水啊，想浇透就很难，因为水到处往外跑，是吧？所以说呢，我们如果想用袋装去做这无土栽培一定要选择这个塑料袋。虽然都是塑料袋，但你也分别清楚啊。你像这种是属于里边，你看到没，是黑色的，外面是银白色的。黑色的目的呢是防止有些光照啊反射到里面去，用根系是不能见光的。外面是用灰白色啊，或者银白色啊，可以有效保持这个栽培袋里面的这个温度的一个恒定。